台南市文化中心迎来38周年馆庆，在宣传记者会当中邀请到 VR 表演艺术平台以及无独有偶工作室剧团来演出，嘛对长期支持艺术的企业致情感谢状。今年串联周边的景点以及艺文空间，打造台南文化生活圈。那我们同一个时间有台湾的台南国际音乐节，那今年又配合我们文化中心的38周年馆庆，还有仁东艺之声廊带的一个连续的节目，总共有18场，非常丰富的艺术飨宴。你可以看到18场表演，加上我们这个台南国际音乐节许多场的这个演出，就这个打造出台南真的是非常丰富的这个艺文活动。活动为9月24日开始，为期2个多月。为室内到室外，总共要办理74场无同类型的展演活动。文化中心嘛特别伫广场设置装置艺术，提供民众拍卡翕相。民众嘛会当摕活动手册指点，集满了后嘛有小礼物会当兑换。只要参与我们的活动，其实就可以集到一个章。那很多都是在我们这些周遭的艺文空间里头，那非常容易就可以来集到一点。那我们的猫猫呢，只要4点就可以来换到一个猫猫的手指偶。开幕活动将伫咧9月24到25日伫文化中心假日广场登场，有侪个精彩活动甲刺激会当说。10月生日的民众到现场登记，就会当领取生日鸡卵糕，每一日限量100名。多元丰富趣味的馆庆活动，千万唔当错过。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。